5月9日，女神舒淇在微博上晒出了一张和狗狗的合照，并搞怪的配文称骨头是我的。照片中，舒淇蹲在一只帅气的大金毛旁边，双手卷起，吐出舌头，实力模仿狗狗的模样，搞怪卖萌。而无力舒淇女神也是纯素颜出镜，头发还有些凌乱，却依旧难掩其动人的美貌。网友都被女神这可爱的样子逗笑了，纷纷评论：太可爱了，好好好，是你的，都是你的。